际线这个位置，后面发际线边缘这一侧你都没事就可以搓一搓它啊，搓一搓它，让这地方生热，毛孔闭合。你搓它的时候轻轻搓，毛孔闭合啊，有助于让它减少风险在这儿侵入。咱古代的时候穿的那个衣服，是不是都立领的？古人还是挺养生的吧，穿的都是对的。然后古人还穿啥？披肩，对呀、你看咱们那个北陵公园里头，你进去了，看那个古人穿的那个女的穿那个衣服，里面一层，外面还有披的那一层，是吧？有啥用啊？那些帮助你把肺部的体表、投影器这些位置都给盖上。然后还有啥？哪个位置？古人还愿意穿啥？小孩儿睡觉时候穿啥？肚兜啊，对，为什么要穿肚兜？把哪个位置盖肚脐眼上？儿，脾胃，把脾胃给盖住了，不受凉哈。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哈。你原来脾胃这个位置不保暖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就是凉的，凉的这个位置就像一个不开火的炉灶，你吃的东西进去了之后，变成不了气血，就是痰湿哈。所以这些。